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9号的掌握时机赚大钱。那在我身边的这位是万瑞君万大哥。好，那我们掌握时机赚大钱的这个节目呢，好，我们最主要就是分析这个两岸这个经济局势的这个变化。好，由我们万瑞君万大哥呢，好，长期大概20年以来这个观察两岸，好，观察对岸中国大陆的这个经济。好，跟这个政策的发展，好，由他来跟我们分享他每一周看到这个两岸新闻的这个他的想法，好，跟他的分析，好，让我们这个网友能够没有时间自我做分析的人呢，我们可以更透彻的看清这个新闻的背后的这个真相，而不是这个由媒体人云亦云，因为其实台湾媒体很讨厌，然后就分两派，那一派怎么写都那样，那一派怎么写都是那样，所以我们要有一个中立、比较客观，尤其是特别是直接我们从经济面的角度因为政治面我们不多做分析，我们从经济面如何能够让经济更好的角度呢，然后来建议投资朋友要怎么样的这个来掌握这个时机来赚大钱。那我想这个礼拜呢，两岸的新闻真是非常的多了我们几乎所有我们从节目开播6月以来我们就已经说，其实台北股市跟这个所有的财经这个政策，几乎都围绕着这个两岸，在这个走。那我们最常听到的就是这个 MOU 跟这个 ECFA 的这个问题。那 MOU 呢，我们已经在很久以前就已经讲了，10月了，10月一定会签。那现在也是很确定的，这个 MOU 这个会签。那我们也看到。MOU 每次这个消息出来呢，金融股都会有所反应。那到最近呢，反应的这个比较没有这么激烈了，也就是说都会开高走低的回档。那其实万大哥也告诉我们，金融股不是说 MOU 签了就没有什么利多了，就没有更好的这个利多在后面其实包括这个 ECFA 跟其他这个人民币的这个兑换种种还有这个银联卡，之前我们也讨论过，对，都其实对金融股都是一个相当大的利多。那我想。万大哥等一下也会跟我们特别讲到这一块那还有我们这几天新闻又出来了，就是有很多台商到大陆的这个大家说称鲑鱼回流要回台湾发行 TDR 对回流潮要发行 TDR， 到明年好像有20家左右那我们最知名的就是这个我只听到这个85度 C 这个要回来，对，那大家都没想到我们好多企业到大陆，其实现在都发展的相当的好，对，那他们想要这个筹资，那他们可以在大陆这个 A 股那边去发行，但是我们我们这个证交所这边呢，也这个邀请他们来台湾这个 TDR， 等于是虽然是从我们这边筹资到大陆去，可是呢，其实这样让我们台湾的投资人也可以分享他在大陆的这个成长，来共同的来获得这个利润那其实就是如果各位投资人，如果说我不想亲自到大陆去闯去发展，可能老婆小孩家庭因素种因素，你没有办法离开台湾，那你是不是我们就可以买这个回流的这个 TDR， 等于也是投资在大陆来分享它的这个经济的成长所以这都是可以去思考的问题那还有这个什么那个 MOU 的这个可能会在那个什么厦门做这个试点，的这个问题，那我们可能也会讨论到。那另外就是中国大陆在这一波这个金融海啸之后，我们看起来它可能是还算大家都觉得它是第一个，我们之前很多经济学家都说它是第一个经济复苏的一个经济体，包括我们周边的台湾，这样子都是第一个经济复苏的经济体。那不过我们先看到澳洲先有动作，澳洲先做这个升息的动作。那中国呢？中国明天就是我们录影的明天，也就是我们现在影片播出的今天是10月9号，他们开市了就是11长假开始正式开市。那开市之后，因为这一段期间，世界股市跟这个经济好像都朝正面，大家预期今天我们节目播出今天，大陆应该是会开高的状况大陆的情势会开高。那中国大陆的经济是不是真的这么好还是说？我还记得那个时候8、9月的时候，就有一些外资的这个重量级的分析师都分析说，中国大陆的股市没有问题，一直到11以前都没有问题。那像11以后了，我们要怎么看它这个长假之后，一直到明年的世博会这一段期间，经济是会如何的这样的状况？那我想这么多的问题呢，我们就
看时间不是很长哦，我们节目原则上是半个小时。那没关系，我现在赶快让万瑞君万大哥来跟我们分享说，他这一周的这个心得。观众朋友好，执行长好。这个的确是哈，两岸之间的确是新闻很多。对。但是走势是越来越清楚了。对。大概已经没有什么疑义了。我觉得这就有点像中国改革开放30年走过第一个10年的那种味道。是。因为在他们1979年正式开始改革开放，然后一直到1989年这10年，他们还一直在那争是不是要开放，是不是要全面开放、部分开放，对，姓资还是姓社？而现在呢，没有人在怀疑了。同样的。两岸的经济交流，我觉得走到这一步，也是没有人在怀疑。对，MOU 会不会签？是不是又在放话？他非签不可。MOU 好像大家都不怀疑，开始在质疑 ECFA 往前质疑。对，所以那个马政府有很多人也跳出来讲了。对，就好像我们在我们这个节目当中曾经多次讨论过，ECFA 不签，有很多。支柱型的产业是顶不住的，对，包括台塑在内，对，台塑的产品80%销中国大陆，你5%到15%的关税那是要命的，对，没错，那是要命的，那台塑肯定撑不下去的，那如果台塑垮了，我真不知道台湾的经济会怎么样，没错啊，这个是一个重点，我们今天待会儿再谈，我今天要谈一个，我们录影的星期四，对。下午1点半收盘以前，台北股市突然暴跌，对，一口气砍下60多点，60、70点，这我要骂人，这我肯定要骂人的。你马英九，你的支持度好不容易回到50%左右，你为什么又要这样子搞呢？这马屁精，你知道吗？是。你10月17号，我知道你要去接党主席了。干嘛？10月17号要接档。对 ，OK， 你干什么？在你接之前啊，还要弄出一波庆祝行情吗？来庆祝你，万民拥戴啊，马英九先生接任执政党党主席吗？你看股票大涨，废话嘛，先他妈大砍，对不对？因为你不合常理嘛。10分钟之内大跌70点啊。国安基金到货嘛？因为其实我这个消息我是早就知道。对，国安基金获利200亿，200多亿，他们势必要做调整，这个没有什么，对不对？你要调整没有什么，因为年底的县市长选举也要到了。对，所以我在这提醒各位朋友，从现在开始，从你们看到这个节目的当下开始，一直到12月的第一个礼拜六为止的这一个多月的时间，将近2个月的时间，台湾的经济，尤其是台北的资本市场会非常的精彩。因为有些是不得不有这一种不得不涨的压力，就好像有些马屁精在10月17号之前，他居然还要弄出一波行情。他害怕。我现在不换，因为股票星期三已经涨到7600点。对，很多分析师都讲7600到7700是个压力区。奇怪，我就不明白了，有很多为什么当涨到突破前波高点的时候，马上就有人会跳出来放空，说压力区到了。这个压力区我已经听了好多遍了。当然他们是有他们的目的，现在看到了他们的目的出现了，他就是告诉你有人准备要到货了。到货是不是代表着他要准备做长空呢？长空他办不到。现在台北股市的走势就是长多。对，他不可能有长空的行情出现了，对不对？所以他害怕。如果现在不到货，现在7600、7700上去，到了10月17号那一天，万一拉不动怎么办？万一那一天你不到货，别人到货怎么办？对，所以咯。